锅里面去了。帅哥，帅哥要不要吃东西？你车头，你知道吗？这样雨水刚刚从那边过来，全部把我吃了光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都全部刮我身上去了。对，下雨了。你慢一点，要停正一点，好。对啊，下的。你要停正一点还好一点啊。对呀，我也知道是谁举报我的，真的。我肯定是知道的，呀。是，再加点汤吧，汤再加一点。喂，叔叔你来了没有？什么？在路上。好，你回我一个信息，因为顾客催了。是煤气后面没有嘞。那个，你再去不可能这么快用完的呀。海带不要使劲往里面放哦，因为今天不是卖的话，肯定很少呀。没有。有吗？没有。你这么快，是不是火太大了？你快点，你拿在里面试一下，拿出来你试一下那个东西。那个我妹今天休息，她今天休息。你看有吗？她今天休息。哎呀，我一句话两句话我也说不清，知道吧？因为我在开直播，我也不方便说其他的。